和平森林公园五星万字区，五星，也就现在的万字区。这个是洪阳镇，这是摩托车最好压弯的地方。好长，现在我要进去看一看，是不是能进去。这是位于洪阳野生森林公园半山腰的一个叫阴山红观景台，这那是好像很多人过来看，晚上好像也有露营的，在这个木板，远处是林寨，然后这边是属于洪阳镇，就是万字区洪阳镇，风景还是可以的，但是有一种鸟不生蛋的感觉。这边一片狼藉，经着飞驰的辣椒，也没什么。我从这边走下去，就围绕一个圈子，是有个观景台，我就不下去了，因为下去也是一样，这是典型的农村风景。以前是无线，现在是万字区洪阳镇。这是位于洪阳镇的一个野生森林公园，远处风景还是不错的。我是4K 拍的。好，这就是和平森林公园。进来之后大面积的这个松树、杨树，枝繁叶茂。这个我估计是跟深山公园有点像，估计是宜盛公园，对吧？宜盛森林公园。再往前面再跑跑。